注意看，退役多年的死神方便终于决定复出再战搏击擂台，霸气接受中国蔡李佛拳于建宏的指名挑战，势必要再延续自己的60连胜战绩，再创往日辉煌。要知道，在中国拳坛，死神方便就是神一样的存在。不论是世界有名的搏击悍将，还是泰国无冕之王沙希拉克，他都照打不误。甚至就连世界排名第1的西蒙马库斯都难逃被方便暴揍 KO 的命运。是死神方便拯救了岌岌可危的中国拳坛。而且目前的方便还保持着59场比赛连胜，至今不败，哪怕再过50年都很难出现超越死神方便的搏击强者。不过本次的挑战者实力也是相当不简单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蔡李佛拳传承人于建宏。于建宏自参加80公斤级比赛，越战越勇，连战连捷。年仅22岁的于建宏目前就已经在中国拳坛取得了36连胜战绩。不少中国拳迷粉丝都会拿于建宏与方便做对比，因为于建宏是中国最有希望超越方便的搏击新星。而在今晚2位选手终于相遇，人人都想看到时隔4年没有打比赛的方便究竟是宝刀未老还是新王登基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看看2位选手的表现究竟如何。随着裁判一声令下，比赛正式开始。红色短裤就是中国选手死神方便，黑色短裤就是中国选手于建宏。虽然大家不太喜欢中国选手之间发生内战，但是不可否认，于建宏的确已经达到了登峰造极的实力。这也是赛事方对于于建宏实力的一种考验。如果于建宏可以击败方便，不仅仅可以让自己的名气地位水涨船高，甚至未来于建宏就会成为中国拳坛新一代的保护神。目前也是处于一个复出的状态啊，像刚才主持人也是介绍了，在中国大陆的第1场复出赛，年龄也是相当于是到了退役的年龄，但是还是在擂台上坚持。对，我们终于等到了这一场明星之战啊！是。那反观这个于建宏呢，是目前22岁，战绩29战22胜，然后5负1平6次 KO。可以看到方便老师他的身材完全没有因为这些年啊，就是年龄的增长而改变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就是之前我们也聊过啊，这方便老师其实是一个非常自律的人啊。对，就像这种被退役的状态，他天天都是坚持着这个训练。对，我曾经跟方便老师一起录节目的时候，每天早。方便虽说多年没有打比赛，但是技术方面还是相当在线。哪怕于建宏拼命的进攻内围，方便依旧不会放松警惕，不是内围缠抱，就是迅速拉开安全距离试探，目的就是为了在首回合试探一下于建宏的总体实力。对于于建宏也没有丝毫的意见。2位选手目前的比赛环境并不是那么焦灼，只是简单的初步试探罢了，硬度很高。看一下他的对手于建宏啊，他的战绩也是不错的，29战22胜5负1平6次 KO。是。刚才这个击斧好像把对方的腹部打红了，这个后手重拳很重啊。初生牛犊不怕虎啊。转身后蹬，对方还了一个高扫，方便比对方也是要高出4公分。非常明显，哇，这后手重拳打中了，有点晕，但是没有选择继续跟进，要慢慢的跟对方打，也是友好的善意的笑了一下。侧踹啊，这就是典型的散打运动员的动作。哎呀，方便也是中了一个后手拳啊。是，但是这个距离拉得很远，并没有挨得很结实。老师他的身体硬度也是非常好的。是，最后的10秒了，看还有没有其他的动作。这个这个下劈腿，这也是一个散打的动作。下对，就有一个刘海龙。比赛来到第2回合，方便的散打腿法已经对于建宏造成了很大威胁，奈何于建宏也决定不再保留实力，开始顺势的逼近方便内围，发起凶猛追击。死神方便的资深拳迷都知道，方便的薄弱处就是内围。看到这一幕，方便也没有丝毫慌张，继续保持中远距离腿法还击。只要于建宏进入内围，则会立刻施展缠抱动作。的话，他注的是这个速度，高扫。这个后直是对方反应过来了。我感觉方便很久没有打比赛，很开心的表情就回到这个熟悉的擂台之上，肯定是非常兴奋的。运动员都是有这种情怀嘛，就到自己该退役的年龄，就感觉自己身体机能方面都不如年轻的时候了。但是呢，一旦自己能够回到擂台上，肯定是相当开心的。是的，又回到了熟悉的感觉，熟悉的味道啊。而且运动员就是在赛场上也始终保持一个兴奋的状态。对，哎呀，非常开心的。果然方便多年没有打比赛，身体状态还是有一些影响，不知不觉方便也出现了体力问题，只能通过较为消极的搂抱动作拖延时间。
不过这场比赛的规则并没有严令禁止施展搂抱，所以方便也在积极的运用规则拖延比赛时间。毕竟前2回合方便的精准命中，为自己取得了很多比赛点数，完全没有必要对于建宏展开太激烈的拼拳换脚。住了，但是我感觉方便还没有放大招呢。后直，这个后直是毫无征兆性的后手拳啊，对方撤离的很快，不要在方便的攻击范围之内，也就箍紧了。其实这个到84公斤级算这个级别比较大了，在中国这个大级别里面，就方便老师相当的出色的，包括他之前的这些荣耀啊、一些战绩啊，就打职业比赛以来都是一个全胜的状态，这是相当难得。又来了一个披挂，我真的是觉得方便老师打比赛真的是很难看到了。现在是的，比赛来到第3回合，这时候的方便已经完全不管观众们如何看待自己，只要能够拖延比赛时间，就是最稳妥的获胜方式。拿到比分优势的方便不停地在擂台上搂抱于建宏，就算于建宏脾气再好，也有点忍不住的发起猛攻。当然，并不是方便实力不敌对方，只不过是方便的体力储备相当不足，裁判也需要不停地上前拉开双方。开始大摆抡了，大个高扫腿也是没有扫到。建宏也是蛮拼的呀，毕竟这难得的比赛，对，难得的机会。如果顺带如果能够赢下比赛，那真的是太赚了，对于他来说。是的，方面还是经验非常老道啊，就对方要开始发起进攻的一瞬间，搂抱住了，利用规则将对方的这个进攻气焰给完全给压下来，不让他有这反击的机会。对。这前手摆拳打到了，有一点晃。哎呦，这个正蹬2个正蹬也是有效的呀。再来一个前手摆拳，后手拳没有打到，马上收力啊。哎呀，这个方面也是露出比较严肃的表情，已经露出来了。后手重拳，但是对方就用位移给躲开了，正蹬腿。正蹬啊！摆拳，再来箍紧膝撞。感觉方便老师这个顶膝稍微少一点。这是一些散打里面的鞭腿、侧踹、劈腿这些动作，他的这个膝法其实用的比较少，但是他的此时此刻的方便将往日的灵活打法发挥到极致，丝毫不给于建宏进入内围拼拳的机会，这也导致方便的比分持续上升。而且方便也明白对手就是奔着比赛点数的目的，哪怕内围打不过方便，依旧可以灵活的拉扯对方。比赛时间也已经来到了最后倒计时阶段，谁胜谁负还真说不定。方便还是没有看到，被击到了一下，但问题不大。直接来的后手拳，是我在抢把位，这感觉有点像打泰拳的样子了啊！哎呀，直接近身，对方这个摆拳是被预判到了，没有坚持打到啊。下潜的击腹，对方也是感觉到了对方有这个动作，马上给拉开。再来，哎呀，直接打这个前手摆拳。我感觉方便在这第3回合还没有出一次侧踹啊，高扫，感觉，转身后蹬有效果，这个距离把控的很好，哇，这直接打了之后摔倒在地了，把你的重心给破坏了，你没有任何的办法。好，回合马上就要结束啊，越来越有感觉了，但是要提腿侧踹，但是又收了回来。绝对不出无意义的动作。对啊，最后公布比赛结果，死神方便实至名归，赢下了比赛最终胜利。大家认为2位选手今晚表现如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